我为先锋，我为你立下赫赫功劳，如今却因你贪功冒进，好大喜功，打了败仗，你却要我的部下为你顶罪，你不堪为将！闭嘴！若不是你勾结外敌，泄露军情，这仗早就赢了。你血口喷人！我和我的部下一心为国征战，从未与外敌勾结。那又如何呀？只要你死了，这天下就太平；你死，这败仗就有说法；你死了，就再也不会成为我和蓉儿的阻碍了。这个就是你私通外敌的密函，乖乖受死吧！陈景生，我是你的亲妈。我明白，是因为他，你知我有军功在身，你无法休弃我。你为了将这个奸人扶正，你不惜伪造通敌密信，坑杀我上万精锐士兵。我想问，夜深人静时，你的良心可安？姐姐，你怎么能这么说相公呢？要不是你的那些部卫冥顽不灵，不肯交代勾结外敌之事，你怎么会死？要我说，他们明明是被你害死的呀。蓉儿，别跟他废话。罢工！陈景生。起床啊！王妈妈，她不是进补粮食生病的标女吗？怎么会？这是我出嫁前的闺房，可我不是死了吗？为什么会？大小姐，今儿可是宣平侯府上门一亲的大日子，你竟然赖着我现在，看有没有点规矩了？还不快起床梳妆！是想让老奴把你外宠的事儿都汇报给夫人知道吗？宣平侯府商议婚事，难道我没死？上天垂怜，让我回到了未与陈金生成婚之前。王妈妈，不对。好了，你出去吧，让王秀姐。小贱蹄子，你敢打我啊！你怕的，可以吗？你王妈妈，我可是国府的嫡长女，怎么了？就是好，大小姐真是威风，老奴会将刚刚发生的一切如数回报给夫人。夫人，亲家母，蓉儿肚子里已经有了我陈家的骨肉，我们家的意思是
是让蓉儿作为正妻嫁过来，毕竟是金生的第一个孩子，总不能一出生就被灌成素子。是啊，我跟蓉儿情投意合，还请夫人成全。蓉儿嫁进侯府是她的福气，你们放心，我会促成此事。就怕阿娇不高兴。男女婚事向来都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他会同意。我会同意什么？阿娇，你来的正好，想必你也知道今日要商议什么事情了。蓉儿已经有了晋升的孩子，她是必须要嫁入陈家的。姐姐，对不起，我们只是一时情难自禁。哎呀，蓉儿，别怕他。情难自禁，与未来姐夫私相授受，朱开暗结。可的好妹妹，这是通奸，要进猪笼的。说要不说，蓉儿与晋升早就情投意合，要不是你横插一杠，他们本就是要成亲的。我横插一杠，我外祖父为我定下这门亲事时，沈荣他知道宣平侯府的大门往哪开吗？梁姨娘，我父亲虽将你扶正，可是你也不能只维护女儿，罔顾道理吧？这两个人，一个有婚约，一个明知对方有婚约，还说什么情投意合？我看这是认真情热吧。阿娇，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你是伯府的大小姐，一言一行都代表着钟情伯府的面，怎么能学那些粗俗村妇，口出恶语？这就嫌我说的难听了，我还没有说他们是男娼女斗的狗男女呢。姐姐，我知道你恨我，我也没脸见人了，我这就以此向你赔罪。我这就以此向你赔罪。蓉儿，蓉儿，你可千万不要自寻短见啊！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娶你的啊！你就让我死吧，我实在没脸见人了。沈江，你看看你把蓉儿气成什么样了，过来给她道歉。现在没人拦着你了。
个伯父着想，难道你就想由此坏了名声，做个嫁不出去的老姑娘？是啊，阿娇，在这件事情上，你祖母和父亲那可绝对没有私心，都是为了你好呀。真的都是为了我好？这是自然。你想想，只有你们成了亲，谣言就会不攻自破，甚至还可以成为一段佳话，与你与伯父都是好事。至于感情，可以婚后再培养嘛。大多数女子还不都是忙回雅嫁，成婚后不也把日子过得红红火火？你就放心吧。那既然这样，我就嫁。这就对了，你总算是懂事了一回。小姐，您真要嫁给周兴文啊？当然是假的。啊？老夫人利用舆论来要挟我，我当然不能枉费了她的一番计划。还是小姐厉害，奴婢这就去办。老夫人，你的招已经出完了，现在该轮到我了。大小姐，吉时已到，该出阁了。大小姐，该出阁了。去接一下大小姐。还是沈老夫人想得开，舍得将嫡孙女嫁给一个小门小户。沈老夫人这才叫有大智慧呢。前几日京城内流言四起，对沈大姑娘和钟亲伯父十分不利。若不是沈老夫人当机立断定下这门婚事，流言又怎会这么快平息？是啊，而且我见那周希文长得周正，听说还有秀才功名，虽出身差了点，说不准明年就中了榜，一举成为朝廷新贵呢。俗话说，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宝，这钟情伯父多亏有老夫人撑着。儿女后代都是债，老身也没有办法。好在周家小子确实是有潜力，被我家阿娇一扫高攀。哼，这老太太真会给自己脸上贴金，分明是糟蹋自家孙女，却说的自己多么高尚似的。新人呐！老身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元若，你看着吧，看看你的女儿是如何被我踩在泥坑里的。阿娇，我总算娶到你了，你放心，以后啊，我一定会好好对你。哎呀，父亲，还没行大婚仪式呢。哦，对，先走仪式，先走仪式。等走完仪式，你沈娇就是我周兴文的人了。任你再清高，夜里还不是要躺在我身边给我生孩子？哼，而你娘留给你的巨额嫁妆，也就是我周家的了。新娘子可以留在县大院。姨娘，怎么是你？周郎看到我很吃惊吗？也对，毕竟为了不影响你攀高枝，我早已被你发卖，不可能出现在这里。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你别在这里胡说八道。周公子，不向大家解释解释吗？我不认识他。阿娇，成婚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怎么能随便找个女子过来代替呢？难道你对我真的变了心了吗？之前说好的愿意嫁给我的话都是假的。阿娇，你向来行事乖张也就罢了，今天是你的大婚之日，怎好如此胡闹？来人，把这个不知从哪冒出来的姑娘
给我请出去！所有宾客都在此，祖母着什么急呀？他是谁？我是不是在胡来？不妨大家就把话听完。小女子名唤英娘，年幼时家贫，被爹娘卖给周家当童养媳。这是当时签下的契书，上面写着待我2人长大成人，便结为夫妻。假的，他说的是假的。假的？周郎，这上面可是有着周家的盖印，如何作假？你为了攀上中卿伯府这门亲事，当真要如此绝情？原来这周新文在老家早有婚约，但他先前为何一副被辜负的模样，到处说沈大姑娘负心？谁知道呢？再看看吧，我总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。就算你我之前有过婚约，那都是以前的事情了。这中卿伯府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你休要在这里胡说八道。周郎，你要攀高枝，我拦不住你，可你为何要将我迈入烟花之地？我从小就被告知，长大后会嫁给你。10数年来，我始终牢记着自己的本分，对你嘘寒问暖，关怀备至。对你爹娘更是孝顺有加，任劳任怨。若你当真不喜娶我为妻，大可与我说明白，你我好聚好散便罢了。可你却狠心将我发卖，既然你如此狠心，八大，我何时批过州府？小女子既然敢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指认，自然是有证据。老夫人可认得这是什么？这是老夫人当初与周郎签下的契书。周家是商贾人家，可近几年因经营不善，已经到了生死存亡的关键时候。这契书上写着，只要周郎想办法娶了沈姑娘，那老夫人将会把沈姑娘生母所留下的嫁妆赠与周家。你，这契书怎么会在你这里？你不念旧情，将我发卖，我还会让你好过。你我朝夕相处了10余年，你喜欢将重要之物藏在何处，我比你自己都清楚。你，事实证明，你和老夫人还真是一丘之貉。一个不惜攀高枝，要发卖糟糠妻；一个为了糟践孙女，想尽办法都要将孙女卖给一个落魄户。我天哪！这么说的话，那之前那些坊间传闻都是假的，沈大姑娘是被冤枉的。堂堂伯府老夫人就如此算计自己亲孙女儿，这也太荒谬了。沈大夫人的生母袁大小姐袁若，当初嫁进伯府没几年就去世了，别也是被这老太太算计死的吗？没想到这老太太竟如此混沌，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呐！胡说八道，全是胡说八道！来人呐，把这个有眼无珠的女子给我拖出去，狠狠的打！
热闹的。本将军近来发现，有人在坊间传播不实谣言，顺藤摸瓜之下，查到了伯府相公头上。择日不如撞日，今天就请沈老夫人给解释解释。哎，老夫人，救救我吧！求求你救救我吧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压下去。放开我！走！放开我！沈姑娘，还需要姨娘做什么吗？姨娘，今日多谢你为我成亲，我会为你准备一份盘缠。以后无论你是想在京中安身，还是想回老家安顿，都不必有后顾之忧。多谢沈姑娘，那姨娘告辞了。师傅，谢谢你，又帮了我一次。举手之劳而已。今日将计就计，将老夫人的真面目拆穿。接下来，她应该能消停几日。小姐，我让您去老夫人房里。老夫人刚刚受了刺激，似乎病得很严重。我知道了，师傅，那我先去了。注意安全。主子，情况如何？沈老夫人情绪刺激下突然中风，看起来不像是装的。近日之事虽说是这老太太咎由自取，但依照沈伯爷那拎不清的性子，怕是又要为难沈姑娘了。你在暗中继续盯着，我进宫一趟。父亲找我过来是有何事？太医诊断你祖母是中风之症，若不好好养着，说不准以后只能卧床。中风？那还真的是老天有眼啊！闭嘴！这可是你亲祖母，你心里还有没有点孝道？父亲若是找我过来是想说这事，那我就不奉陪。等等！你把你祖母气得中了风，从今以后你哪儿都不要去了，就留在她床前伺候尽孝。父亲方才在前厅试客，现在也该知道后院发生什么事了吧？这个老钱婆和周希文里应外合，在京城到处散播我的谣言，败坏我的名声。父亲还想让我给他市集，这未免也太荒唐了。闭嘴！这可是你亲祖母，正所谓天下无不是的父母，你作为晚辈，怎可质疑长辈？莫说你最终没有嫁给周希文，就算是嫁了，这也是你的命。父亲倒还真的是个大孝子，谁爱市集谁市集，反正我不干。你有照顾。母亲是想让阿娇过来市集，她是您的亲孙女，自然过来市集。你放心，我会好好教训她，让她过来市集。你呀，就好好的放宽心，把身体小贱人，你害得老身颜面尽失，还中了风。可是就算是死了，也要先拉你个垫背的。娘，这祖母也太没用了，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还给自己气得中了风。那我的婚事怎么办啊？宣平侯府要是不认账，可怎么好？如今之计，我们也只能退一步。娘的意思是，现在看来，正气之约你暂时是做不成。眼见你这肚子越来越大了，只能委屈你暂时以妾为结。反正陈晋生现在也没有正气，等你孩子生下来，站稳脚跟，再笼络住陈家人，这正妻之位迟早是你的。可我就算愿意先以妾为进门，可陈家他能答应吗？你怀着他们家的长孙，为这孩子，他们家也是会答应的。
个孩子，我只能委屈一下了。老爷，妾身有事要与你商议。何事？老爷，我知道先前蓉儿有些不懂事，可是她到底也是你的亲生闺女。她现在的肚子里的孩子月份越来越大了，眼看就要藏不住了。她的婚事也该有个说法。难不成你还做着让她去宣平侯府当正妻娘子的美梦？哼，你倒是敢想，我却没脸面去说。正妻做不成，做妾总是行的吧？老爷，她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，难道你真的忍心看着她上山当姑子啊？她真愿意去当妾？我问过她，她愿意的。既如此，那我便再去城府说一说。这2天就被一台小轿从侧门抬进去，但我事先说好，路是她自己选的，以后过成什么样子也怨不得别人。那是自然。对了，老爷，母亲突然病得厉害，身边总要有个后人在床前侍奉。可是阿娇那边，妾身也不敢跟她去提呀。这你不用管，我亲自跟她去说。什么时候？所以在你眼里，无论我说什么、做什么都是错的，是吗？阿娇，你祖母已经中风了，她现在……先前闹出这么大的风波，只有你和你祖母握手言和，重归于好，才能挽回伯府的颜面。阿娇，我不是你一个人的父亲，我是整个伯府的当家人，我要为所有人着想。好，父亲既然非要让我去，那我便去。大小姐，该去煎药了。你就放心吧，我已经按照您的要求都办好了。那，喝药。老夫人身体不方便，还需要你亲自喂药。要我喂？你们都没长手吗？大小姐，这是孝道。孝道，好一个孝道！行，那我就给祖母亲自喂药。喝吧。姐姐，今日我就要嫁进陈家了，你不为我高兴吗？以妾礼入门是件很值得高兴的事。连正经的婚服都穿不了，你还真的是有追求。你，姐姐放心，只要我能生下陈家的长孙，这正妻之位迟早是我的。届时，我就是尊贵的世子夫人。等晋升哥哥袭爵之后，我就是侯爵夫人。姐姐这辈子怕是都达不到这样的高度吧？好，那我就祝你
丧日转正。先前小皇子被捕一案已全部查清，人证物证俱在，都指向陈晋生，随时可以实施抓捕行动。准备一下，明日早朝都会奏报此事。是。中心中为主的，沈老夫人以中风为由，要求沈大姑娘床前尽孝，不过是些后宅妇人琢磨人的手段罢了。沈小姐可能会受些委屈，但安全无疑。备马，我要去一趟。是。师傅，听说沈老夫人让你去床前尽孝，你还好吗？她一个中了风，老太太能把我怎么样？师傅，你别站着，快进来吧。今日我就先不进去了。师傅是因为前几天的事情讨厌我吗？不是。那你为何不肯进来？师傅，前几日是我错了，我不该玩师傅的头发，我以后再也不闹了。阿娇，你当真就不知道我的所思所想吗？我根本不敢与你共处一室，我怕自己会控制不住我自己。结发为夫妻，恩爱两不疑。你知不知道，你把我的头发跟你的头发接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是怎么想的？我恨不得把你关起来，只有我自己能看。师傅，阿娇，所以你要不要嫁给我？师傅，你我只是师徒相承，但根本没有行过拜师之礼，算不得乱了纲纪。我已有爵位，你嫁过来便是侯爵娘子。我家庭关系简单，母亲的性子也很好说话。你嫁过来，不必担心有后宅争斗、婆媳矛盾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我不会看上你家的姐妹，不会让你在过门之前就受到委屈。阿娇，你认真考虑一下。小姐，刚刚燕将军是向你求亲的意思吗？还没定下的事情别瞎说，免得传出去坏人名声。奴婢只是在小姐面前说说，绝对不会出去乱说的。小姐，你与燕将军也算是一起长大，彼此知根知底。奴婢一直以为你们会在一起的。若不是2年前老国公突然为你定下与宣平侯府的亲事，说不定你与燕将军早就成了。这些话你在我面前说说也就罢了。我与师傅虽相识多年，却一直发乎情，止于礼，从未有过半分逾越。自从外祖父为我定亲之后，我们更是疏远避嫌。师傅注定是要青史留名之人，万不可被男女之名连累了名声，懂吗？奴婢知道了。不过小姐如此维护燕将军，我就不信你对他没有半点意思。看吧，小姐脸红了。我喜欢师傅吗？当然是喜欢的，前世今生都喜欢。若非造化弄人，把他给我捆起来！李嬷嬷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大小姐，你在老夫人的汤药里下毒，企图谋害亲祖母，其心可诛。怪不得让我去市集，原来是在这儿等着我。大小姐，老奴已经报官了，你有什么事儿，还是和金兆尹大人去说吧。带走。你祖母中了剧毒，老实告诉我，是不是你做的？不是。不是你还能是谁？我问过下人，说是从煎药到吃药，都是你独自完成，没有任何人插手。偏
偏偏喝了你的药之后，母亲一早便感到不适，一查之下竟是中了毒。先前你怎么都不愿意来伺候你祖母，后来突然间就同意了，我还纳闷你怎么答应的那么快，原来是起了投毒的心思。父亲既然已经有了结论，还来问我做什么？你真是让我太失望了。彼此，我对你，对这个家，也早就失望。把他带下去，交给金少爷，该怎么审怎么审。是。臣状告宣平侯世子陈敬生谋害皇嗣，罪无可赦。主子，不好了！沈老夫人状告沈大小姐投毒，马上就要扭送到京兆尹了。走。董家县主得罪了，你祖母沈老夫人报官说你在她的药中投毒，可有此事？回禀大人，这是污蔑。沈老夫人诚意将你嫁入云鹤周兴文，为此你祖宗二人闹得极不愉快，此事京中众人皆知，你怀恨在心，便有了充分的作案动机。大人分析的很有道理，但此事不是我所为。大人在沈家姑娘的柜子里面发现一包断肠，此为慢性剧毒，与沈老夫人药大里的毒素是同一种。证据在此，你还有什么话可说？大人，这包毒药不是我的。大小姐，莫要装傻。老夫人的汤药一直是你亲自负责的，不是你还能是谁呢？没想到啊，大小姐的心肠如此的歹毒，连自己的亲祖母都毒害。你这是罔顾人伦，必遭天打雷劈！李嬷嬷，我是皇上亲封的永嘉县主，岂是你一个奴才可以对我大呼小叫的？你口口声声说只有我一个人碰了老夫人的汤药，那我倒想问问你，这件事情如果真的是我做的，我为何要留下这么大的漏洞？我再要问问你，我既要做，为何不干脆下一副剧？你强词夺理，是你欲加之罪才对吧？安静！既然你们各执一词，永嘉县主就劳烦你跟我走一趟，配合本官的调查。燕大将军，您这是？宣平侯府之子陈敬生谋害皇嗣，本将军奉皇上之命捉拿相关人等，尔等在场之人皆有嫌疑。此刻中秦伯府由本将军接管。什么？谋害皇嗣？这怎么可能？中秦伯府是否有嫌疑，还需要本将军调查之后才会知晓。冯大人，谋害皇嗣事情重大，您该不会让本将军为难吧？当然是皇嗣的案件为大。那沈老夫人中毒一案，那当然是永嘉县主配合您的调查。冯大人慢走。走。永嘉县主就小皇子有功，给我排除嫌疑，其余人等全给我带走。是。
我也并不是一无所求。我上次跟你说的事还有效，你考虑一下。不用考虑，我愿意。你愿意？师傅，你忘了，我可是从小要立志嫁给你的。师傅，听说你脚边的灵珠山匪是真的吗？所以这2日我要回京复命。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你要好好练功，切莫偷懒。这就要看陛下的安排了。师傅年纪轻轻就立下这么大的功劳，陛下会不会像画本子里写的那样，把心爱的公主嫁给你？你个小丫头，什么嫁下去呀？以后少看些画本子。师傅，等我长大了，嫁给你好不好？那时候你还小，只是20戏言罢了。不是戏言，师傅，你是我最敬重、最仰慕、最喜欢的人。那我处理好此案，就去找皇上赐婚。我先把他们带回去。那段肠粉就是从这被搜出来的。是，小姐的柜子向来只有奴婢一人能接触，但奴婢发誓，绝不是奴婢放的。红袖，我自是不会怀疑你。重生后，我将院子里伺候的下人都换了一遍。如果前世的记忆没有错误的话，夫人和老夫人安插进来的人，应该全都被清理掉了才对。小姐，要不要把其他人都叫过来一一审问？胆敢背叛主子，严刑拷问之下，奴婢就不信问不出来。不，眼下最重要的是另一件事。另一件事？钓鱼。进去，你也进去。母亲，父亲，你们怎么也？蓉儿，你没事吧？你肚子怎么样啊？我没事儿，只是这牢房又湿又冷，我怕待久了对孩子不好。我问你，谋害皇嗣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事到如今，你还想瞒我们到什么时候？一定是姐姐搞的鬼。星辰哥哥只是急于立功，所以让人假意拐走小皇子。他不是故意的，皇子是姐姐救走的。他什么都知道，他就是故意的。什么？你说这都是阿娇那丫头搞的鬼？她竟然反了天了，竟然算计自家人！如今我们这一大家子人都被关在牢里了，母亲还瘫痪在床，都没人照顾，这可怎么办呢？你说伯父这是惹了什么麻烦啊？早些时候燕大将军带人过来，把老爷、夫人等人全都抓走了。老夫人因瘫痪在床，行动不便，也被单独看管了起来，不会殃及到咱们这些下人身上吧？燕大将军来抓人的时候，我偷听过几句，好像说是牵扯到了什么谋害皇嗣。伯父这次真的要遭殃了，咱们这些下人啊，还是早做打算吧。小姐，按照您的吩咐，已经把话传下去了。鱼儿已不暇，接下来就等鱼儿上钩了。大小姐，这是奴婢新研制的眼线，你尝尝合不合胃口？大小姐，点心吃多了会上火，这清火茶奴婢家传秘方，切一下午最管用了。大小姐，这是伯府宫中账本，主子们都不在府里，理应由大小姐保管。全都有赏，日后在府中，你们若是对本小姐忠心，赏不了你们。谢谢大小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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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大小姐。咱们大小姐出手可真大方，你看赏了我这么一大盒首饰。是啊，你看我也得了一个古董花瓶呢。哎，
以往老夫人和夫人当家的时候，对咱们可是抠抠搜搜的，赏赐少不说，稍微哪里做的不好，还会克扣空姐，还是跟着大小姐好处多多。是啊，这偌大的伯府，以后恐怕也是大小姐掌家了。早日过去投靠，早日享福啊！小姐，您这一下午就已经撒出去大把银子了吧？只是舍出去一些银两，不打紧。可您要钓的鱼，你看，这不鱼饵就上钩了。大小姐，老奴也想投靠大小姐。你是掌管府中采买的刘妈妈，投靠我倒是可以，但是投靠我的人都要写投名状。刘妈妈自是懂规矩的吧？老奴明白，老奴有一个秘密要告诉大小姐。哦，什么秘密？先前老夫人中了毒，这毒其实是老夫人自己给自己下的。毒药是老夫人身边的李某某暗中托老奴去买的。实不相瞒，老奴得了绝症，已经治不好。但老奴膝下有一个女儿，李某某承诺，只要办成了这事，便把我女儿派去给老夫人当大丫鬟，说不准还能给府中的少爷们当个妾室。老奴为了女儿的未来，这才一时鬼迷心窍。刘妈妈，这事关重大，可不能乱说。我有证人，老奴娘家表弟，便是仁心医馆的坐诊大夫。这毒药是老奴找他配制的，他可以作证。那既是如此，不知刘妈妈是否愿意为我作证？老奴的女儿。刘妈妈放心，我会给你女儿安排一份差事，她出嫁的时候，我也会给她准备一份嫁妆。多谢大小姐。下去吧。不费一兵一卒就轻松找到了证人，小姐这个办法果然高明。这些下人眼界狭窄，也没什么更好。那咱们接下来应该怎么做？当然是对簿公堂。老夫人既然要把事情闹大，那后果她也得受着。小二，师傅，老夫人中毒的事情已经查清楚了。刚好我也正想跟你说，你父亲和继母他们今天晚些时候就会回来，毕竟他们与小皇子绑架一案无关，就算是我，也不能把他们待太久。现在放出来，时间正好。你有什么打算？他不是告官了吗？那就让他告。你有把握吗？师傅放心。升堂。本官见过燕大将军。本将军只是旁听，冯大人，您该怎么审就怎么审。是。永嘉县主，你祖母沈老夫人状告你投毒谋害于她，本官也在你府中搜出毒药，你可知罪？大人，我并未给沈老夫人下毒。至于沈老夫人为何会中毒，这一切不过都是她自导自演罢了。逆女，非但不认罪，还想诬陷你祖母，你这是大逆不道！父亲，你急什么？我既然敢这么说，自然是有证人。传我的证人。
来者何人？奴婢姓刘，在中庆伯府担任采买管事。沈忠伯，他可是你府中的下人？大人，他确是我府中负责采买的管事。你都知道些什么？如实招来。前几天，老夫人身边的李某某找到我，给了我一锭银子，叫我趁外出采买之时，帮他带一包药。怎么可能？母亲怎么可能自己下毒来嫁祸阿娇？刘妈妈，你老实说，是不是大小姐给了你什么好处，让你在这儿做假证？沈伯爷，本将军不得不提醒你，在公堂之上，如果你没有证据证明刘妈说的是假话的话，她完全可以告你污蔑。母亲，这是真的吗？大人，老夫人已经中风说不出来话，不如传她的贴身的李嬷嬷来对质。准。李嬷嬷，方才王氏已经全招了，你可知罪？老奴，你现在认罪，还可以争取宽大处理，否则罪加一等。老奴知罪，老奴已有罪，还请大人网开一面。没想到这又是沈老夫人自导自演，永嘉县主差点又被他陷害了。什么仇什么怨，要这么陷害自己亲孙？谁知道呢？心里扭曲。本官现已查明，沈老太太中毒一案与永嘉县主无关。本官宣布，永嘉县主无罪。等等，县主怎么了？请问大人，诬告县主，这是什么罪？按照本朝地律，确实有罪。那老夫人自导自演诬告本县主，该如何定罪？县主的意思，你要状告沈老夫人。按照本朝例律，晚辈告长辈可是大不孝，民告官，子告母。按照当朝例律，不管谁对谁错，要先杖30大板。行，那就行刑吧。等等，沈娇，你疯了！我知道我自己在说什么。好吧，如果县主执意如此，那就按照县主的意思办吧。沈娇，你敢！你们逼我至此，我有什么不敢的？县主，请。晚辈告长辈确实需要杖30，但是县主状告告民却不需要。本朝曾经也有过类似的案例，冯大人您说呢？燕大将军倒是提醒我，诰命乃3品，县主是2品。那按照身份来说，那县主官品比诰命夫人大呀。那倒是可以。直接审吧。直接审吧。经本官审理，沈老夫人陷害诬告永嘉县主一案，罪名成立。依照本朝律法，判沈老夫人向永嘉县主道歉。顾念沈老夫人口不能述，现改判沈红代为道歉。判得好！永嘉县主算是倒了8辈的血霉，遇上这样面慈心黑的祖母，快给永嘉县主道歉！道歉！父亲，你还在等什么呢？赶紧道歉吧！我是你老子，我给你道歉，你受得起吗？啊！父亲说的这话是对冯大人的判决有什么异议吗？对呀，你难道不服本官判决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好，我道歉，退
对不起。父亲的道歉我就收下了，希望不要再有下次。你若心里不好受的话，可以跟我说。我现在已经不会觉得难过了，只会觉得痛苦。经过这一案，大家都知道了你祖母是个什么样的人。以后不管她说什么话、做什么事，大家都不会相信了。这一仗打得漂亮。师傅，还是多谢你帮我了。哎，你那边那个案子查得怎么样？审判结果已经出来了，是陛下亲自定的罪。怎么判的？宣平侯夫妇未参与此案，只判了个教子不严，部分财产充了公。陈敬生则被判了流放，沈荣要跟着一起流放。陛下还是手下留情了。就凭陈敬生上辈子做的那些事，反死都不够赎罪。接下来，我是不是该进宫求陛下赐婚了？你去就是了，告诉我干什么？这不得先征得你的同意吗？明知故问，我先回去了。孽障，你给我站住！父亲这发的又是哪门子脾气？你看看你最近都做了什么？人家都说家丑不可外扬，你却偏要闹得人尽皆知。你是诚心要毁了这个家才甘心，是不是？父亲只在意自己的颜面。我被欺负的时候，父亲怎么不说大义？这官也是祖母要报的，是他要闹得满城风雨。我只是证明了自己的清白，我又有什么错？你一定要这样吗？她可是你祖母，你就不能让一让她？照父亲这么说，沈柔是我妹妹，我要让；夫人是嫡母，我也要让；老夫人是祖母，我又要让。凭什么处处的让我让？你这是大不孝！既然我在这个家里始终是个外人，那我就带着母亲的嫁妆出府单过，省得在家里碍父亲的眼。洪秀，我们收了东西，出府单过。你站住！赐婚的圣旨求到啦。是。我道你一心扑在军营里，还怕你娶不到媳妇儿呢。没想到能与阿娇结成这样的姻缘。那个丫头啊，是个好姑娘，你既是求到了，日后啊，一定要好好对人家。儿臣知晓，我还要去忠亲伯府宣旨，回来再与你亲说。哎，等等，第一次做未来姑爷，怎么能穿成这样呢？回去换身衣服，好好捯饬一下。知道了，多谢母亲提醒。去吧。洪秀，我们收了东西，出府单过。站住！你不准走！哪有父母还在就搬出去单过的？传出去是什么话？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。那父亲要我怎么样？难道要我像母亲一样被逼死才满意吗？胡说八道！阿娇，你就不能服服软？你毕竟是个女子，若是得罪了娘家，日后嫁出去没有娘家撑腰，你的日子能过成什么样？这就无需沈伯爷操心了。下官见过燕将军，不知燕将军这次过来又是所谓何事？谋害皇嗣案应该已经查清楚了吧？这沈家确实是没有半点参与啊！沈家接旨。算了，我不念了，你自己看吧。赐婚，这沈伯爷刚才说阿娇得罪了娘家，以后不会有好日子过了，这话可是说错了。皇上赐婚以后，阿娇嫁给我，只会比现在的日子好10000倍。沈家为她起名为娇，却从未娇养过她一天。你们不疼她，我疼她。阿娇，你父亲有没有对你动手？没有，师父，你对我真好。我说过，我疼你。师父，
你就不怕我恃宠而骄吗？哼，哪怕你就是把这天捅个窟窿，我也替你兜着。师父，之前从未有人对我说过这样的话。以后有我。师父，你丰功继业，胸有大义，而我没你想的那么好。我内心丑陋，充满仇恨。师父，你是天上的月亮，而我是阴沟里的你。阿娇，我不许你这么说自己，你并没有自己说的那么不堪，你只是受了太多的苦，这不是你的错。师父。本宫携子来向贵府大小姐提亲，还请帮忙通报一声。你们听到了吗？长公主是来帮燕将军提亲的。这钟情伯府眼看没落了这么些年，没想到攀上贵人了。不愧是长公主殿下，看看这些聘礼，娶公主也不过是如此了。而且燕将军虽然身居高位，却一点架子都没有，一心为国征战，这么些年来半点风流韵事都没有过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你还不知道啊？长公主府向钟情伯府正式提亲，求娶沈大姑娘，这不刚把聘礼抬了过来。这不可能，沈家怎么会有那么好的婚事？叶灵辰不可能娶她。你谁呀？人郎有情，妾有意的，轮得到你一个囚犯在这里反对？哎，这不是陈家贵世子陈进生和沈家二姑娘沈荣吗？他们怎么在这儿？他们不是谋害皇嗣被判的流放吗？同样是钟情伯府的姑娘，一个即将嫁入长公主府，一个却要马上被流放。这不可能！睡觉！我要杀了你！你给我滚出来！何人喧哗？这不可能！睡觉！我要杀了你！你给我滚出来！何人喧哗？见过燕大将军。这是2个要流放的犯人，一不小心让他们给挣脱了，打扰到将军和殿下了，是小的失职。还不赶紧走！叶凌晨，你是来提亲的？是又如何？他沈家就是一个庄子上长大的土包子，他还退过婚，你不能娶她，他心肠狠毒，你娶了他。本宫已定好了日子，9月初3便是吉时，婚礼就定在那天。沈伯爷觉得如何？会不会有点赶？还有近4个月呢，还来得及。婚礼不用伯府操心，长公主府会全权负责。可，沈伯爷一直对阿娇有偏见，让她受尽委屈却视若无睹。为何现在却一副恋恋不舍的样子？你们2个先把箱子搬到那边去吧。好。青年慢点儿，你们也跟我过来。小姐，老夫人，老夫人应该很失望吧？你本想把我嫁给一个破落户，没想到陛下却把我赐婚给了长公主的独子。我这一进门就是当家做主的侯爵娘子，日子啊也只会越过越好。而你只能躺在病床上，享受疾病的折磨。老夫人，老夫人，老夫人，你可要保重身体啊！毕竟父亲在关中担任闲职，
您若是有个3长2短，这丁忧3年，父亲的官职还在不在呀？老夫人，您还是太不了解我了。我要让你好好的活着看着这一切，这才是对你最大的报复。按照原计划行动。王子会不会太冒险了？这个陈晋生出身大周将门世家，人虽然蠢了点，却是知道不少大周的军事机密。若能收为己用，于我族而言有了巨大作用。王子英明。长公主，不用多礼，我和你父亲已经将大婚之日定下了，顺道过来看看你。长公主，您请坐，我去让红袖沏茶。哎，不用麻烦了，你和晨儿既已定下婚约，日后就不用再逼着男女大房。你们啊，自去走动说说话，不用招待我。这会不会太失礼了？走吧。今日陈庆生和沈荣流放上路了，以后他们再也不会影响你的生活，你可以放心了。居然是今日，我倒差点把这2人给忘了。不重要的人，不必放心惦记。我才不会费心惦记他们。师傅，接下来我来过好我自己的日子。明日我正好有空，你想去哪儿玩？我带你走走。我想去军营看看。为何想去军营？因为在我之前做的那个梦里，我也参军打过仗，所以我想去看看。好，明日我就带你去军营看看。谢谢师傅。这就是军营里面的笑声，将士们都在此比武演示。生机勃勃的真好啊！将军，将军今日怎么来了？将军要不要来比试一番？师傅，我想看。好。将军，这位姑娘是谁啊？不给兄弟们介绍一下？听闻啊，将军定亲了。这位呀，想必是咱未来的将军夫人啦。居然抛下大家不声不响的定亲了，咱们可都担着呢。哼，不是要比武吗？少废话。退步这么多，今天全部给我回去加练。师傅，我也想和你比试比试。擂台上，我可是不会手下留情的哦。我才不需要你这样。认不认输？我看该认输的应该是你吧。好，我认输。师傅，将军。陈庆生和沈荣在押解路上遇到山匪，跌落悬崖，尸骨无存。怎么了？我只是觉得他这个背影有点眼熟。他是我的亲卫之一，名叫李杜。你别看他跛了脚，功夫很了得。你觉得他眼熟，可能之前在云州见过。应该是吧。你是谁？陈世子，自我介绍一下，在下阿尔者部柔然国的三王子。柔然王子怎么会出现在大周的府邸？
你想要干什么？陈世子不必多心，我对你没有恶意，反倒是我让人将你从那些狱之中救出来的。对了，你的小妾我也帮你救出来了，就在隔壁。我现在只是一名流放的犯人，已经不是什么世子了。你为什么要救我？你们大周皇帝没有眼光，像你这么优秀的将领人才，竟然说流放就流放，实在是可惜。我不想你这样的明珠蒙尘。你们汉人有句俗话，此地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。陈世子不妨考虑转投我柔然，我必定保你加官进爵，荣华富贵。你想要和我合作也不是不可以，不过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我要深交，和燕临城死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怎么感觉有点心神不宁了？只是被扎了一下，没什么大碍。要不还是奴婢帮你绣吧。绣好之后，您在嫁衣上补几针就行。京中很多闺女的嫁衣都是这么绣的。这是我和师傅的大婚，我想亲自讲。大小姐，长公主府来人了。见过允家县主，这是陛下赏赐的新鲜水果，将军惦记着您，吩咐我带过来给您尝尝鲜。李杜，不信你跑一趟了。县主您客气了，那属下先告退了。胡秀，我先出去一趟。小姐，怎么了？王子殿下，只要你借我一些人手，暗中将沈娇绑出来，以此作为诱饵，引出燕临城，再将其一网打尽。晋升哥哥说的没错，沈娇把我害得这么惨，燕临城更是害得我流了产。我要让他们生不如死。我的人倒是可以借给你，只是城内守卫森严，那沈娇又身居闺阁，想把她绑出来，恐怕并不容易。放心，早在几年前，我已经在燕临城的身边埋下了一颗棋子，是时候也该动一动了。师傅，呵，怎么了？你身边那个叫李杜清兵，你了解吗？你怎么突然对他感兴趣？我今天突然想起来，之前在那个梦里，他和陈庆生走得很近。我让人去调查一下。师傅，您万事小心。将军，您找我。将军，李杜，你可真让我惊喜啊！将军，属下不知道犯了什么错，这个里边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误会？这是什么？
师傅，第一步成功了。哼，就你促下。这个死丫头人呢？陈晋生不是想打我吗？那我就反手送他一个大礼，将他的亲生母亲保回去，他还得谢谢我呢。接下来就看李杜能否将功赎罪了。真是太好了，居然把沈娇给绑出来了。快把他放出来！我要狠狠地折磨这个恶人出口恶气。哎，世子不可，这个贱人狡猾得很，要是把他放出来，指不定会想各种办法逃跑，这样我们就功亏一篑了。是属下鬼迷心窍，求将军能饶我一命，属下愿意将功赎罪。世子，属下认为还是尽快把燕陵城引出来，以免夜长梦多。说得对，反正过不了多久，这个贱人就会和燕陵城死在一起了，倒也不急于这一时半会儿。你去送信吧。是。晋升哥哥，这也太便宜他了吧！若不是他，我们怎会落到这般田地，失去我们的孩子？这个贱人向来狡猾得很，确实需要防范。你若想出口恶气，隔着麻袋也是一样的。这还差不多。贱人，你总算落在我手上，看我怎么好好的收拾你！晋升，沈荣，你们果然没死。燕陵城，我说过不会放过一个沈娇的。怎么样？我今天的安排可还满意呀？我已经如约来了。阿娇呢？想见沈娇可以啊，你现在给我跪下来磕3个响头，或许我还能考虑考虑。你们只是在虚张声势罢了。沈娇也许根本就不在你的手上。既如此，我先走一步。你站住！真的就不顾沈娇的死活了吗？少在这里挑拨离间。我如果没有亲眼见到他，一切都是命大。不愧是大周少年名将，燕将军这临危不乱的风采，实在让我佩服。可惜你不是我柔然。不过你既然已经来了，那就把命留在这里。柔然国的3皇子阿尔哲布，你大哥阿木汗当初就是死在我的剑下，怎么，你想跟他一样吗？燕陵城，你找死！三王子，这么让他死了，岂不是便宜他了？别忘了我们手上还有沈娇，要让他看着心爱的女人却无能为力，在极度的痛苦中倒在我们的剑下，岂不是更过瘾吗？陈兄说的对，去把沈娇带上来。是。燕陵城，你可看仔细了，
娘，娘，怎么是你呀？儿子，你竟敢欺我，还让沈荣的贱人拿针扎我！不是的，娘，我真不知道是你啊！你早就知道了是不是？陈晋生，阿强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这一切，你就原谅我吧。这些都是他的主意，和我没有关系，都是他。晋生哥哥，你在说什么？明明是你！你个贱人，还敢顶嘴！陈晋生，我给你受了那么多委屈，吃了那么多苦，你狼心狗肺，我跟你拼了！不是。沈姑娘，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为了两国和平。我的三王子是吧？你在并未知会我朝陛下的情况下，偷偷带人潜入境内，你当我们都是傻子吗？不管如何，如果我死在大潮州境内，一定会影响两国邦交。你们的陛下不会同意你们这么做的。师父，我有些累了。交给我。是。师父，我终于为你、为自己，还有那千万将士复仇了。我的心魔也终于解脱了。陈晋生、沈荣谋害皇嗣，犯下大罪后，不仅不知悔改，还勾结外敌，意图颠覆朝政。如今两人均已伏诛，特将二人人头挂在城墙上，以儆效尤，轻哉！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只是
尝尝看。师傅，这家酒楼的云州菜最好吃了，你怎么知道的？有心就会知道。我从小在云州长大，我最喜欢吃云州菜了。府上请了云州的厨子，以后你想吃啊，随时做给你。伯父也有很多厨子，可是就是没有会做云州菜的。以后有我等你。师傅，你就不怕我恃宠而骄吗？哦，你难道不相信我会恃宠而骄吗？那你教一个给我看看。师傅，你学坏了。曾经那个光风霁月、如高岭之花一般的师傅去哪儿了？你快还给我！只要一看到你，纵是百炼钢，也成绕指柔。你的嫁衣修得怎么样了？已经快好了。还有半个月，可是我等不及了。按照习俗，婚前我们不能见面。再过半个月，我就去娶你。嗯。不管那个梦是真的，还只是一场梦，至少现在，我拥有你。书到尾，夫妻举案共齐眉；二书到尾，比翼连理共双飞；三书到尾，永结同心家和睦。小姐今日太美了，是我见过最好看的新娘子。说的你好像见过很多新娘子似的。我是没见过很多新娘子，但我知道小姐肯定是最美的。哎，是不是姑爷来了？吉时已到，新娘子，快折面吧！恭喜苑将军。小婿前来迎娶阿娇，请岳父大人成全。去吧。吉时已到，新娘子出阁。阿娇，我来接你来了。师傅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从今以后，以我之姓，冠你之名。我愿意。一拜。
现在什么时辰了？王后已经免了去请安，多睡会吧。哎呀，都怪你。怪我。你休息好了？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在……不许说！我要起来了。你也收拾收拾，陪我去个地方吧。我亲自去送送。不必了。就算是血脉亲人，缘分也有深浅。我与他们注定缘浅。与其因为血缘关系靠在一起粉饰太平，不如就像现在这样，一别两宽。兴许不在一起，还能偶尔想起对方的好来。你还有我，从今以后，我就是你的家人。我们很快就会有孩子，以后还会有孙子、曾孙子。我和他们一起守护，尊重你。师父，我没有告诉过你，我还爱你。我也爱你，生生世世。